大家好，我是阿德，超爱台湾的荷兰人。有观众问我，你可不可以讲一下比利时啊？因为我之前有讲过德国，比利时我也住过了，我也很爱比利时。那现在要跟你们介绍一下比利时跟荷兰到底有什么样的差别，还有一定要把这集看完咯，因为最后我给你们一个不能错过的推荐。想知道？那继续看吧。比利时也是讲荷兰语，但是也是讲法语，还有他们也讲德语，有3个区。那虽然比利时也是讲荷兰语，但是在荷兰如果有电视节目有比利时人讲话，他们都会用字幕，因为他们就觉得他们听不懂，其实他们讲得很清楚。那就是我觉得是荷兰的一个坏习惯。如果不是一个荷兰白人或讲得很标准的荷兰语的外国人在讲话，他们都会用字幕。之前有看过一个节目，有个伊拉克人，然后他有一点点口音，还有字幕，我就觉得好奇怪，为什么有字幕？我听得很清楚。然后我会一个从荷兰南部或北部来的，然后口音很重，就我完全听不懂，需要字幕，居然没有字幕了。所以这方面我觉得非常奇怪。那当然，如果他们讲法语，那荷兰人如果不懂法语，他们就是需要字幕了，这个很正常。所以比利时有3种语言，很特别。那么小的一个国家，有3个语言。所以因为他们有3个语言，比利时也是分3个区，其实是4个区。你们知道为什么吗 ？OK， 所以有讲荷兰语的区，那他们那边他们不是说 Netherlands， 他们叫 Vlaams， 因为跟荷兰语不太一样。我们有一些用词不一样，像荷兰就是说 verwarming 是暖气啦，那比利时就是说 chauffage， 这种法文来的。还有一些抽油烟器，他们就说 dampkap， 我们荷兰就说 afzuigkap。除了这个之外，还有蛮多的，就不一样的。因为我们住过比利时蛮多年了，所以我有时候就会用比利时的荷兰语，然后荷兰就看我说你到底在说什么？所以讲荷兰语的区叫 Flandern， 讲法语的区叫 Wallonia 比较南，那个讲荷兰语那个 Flandern 比较北。还有一个区是东部，小小的一个区，他们是讲德语。所以这3个区，那3个区有自己的政府，还有一个第4个区是整个比利时，就是联邦的政府 Federale Overheid， 所以比利时有4个选举了。比利时的首都是布鲁塞尔，那Brussels我觉得是一个很漂亮的城市，真的值得去。以前布鲁塞尔蛮乱的。交通什么的，就是室内的交通，很多车子在室内。他们这几年呢，就进步了蛮多的。现在有一个地方只有脚踏车可以进去，一般的轿车不能进去了，就觉得非常好。那现在很多地方他们在施工了，所以你开车要进布鲁塞尔，要准备塞车塞很久。我们以前就是从我们家到布鲁塞尔大概1个小时，很快就到了。但是要到布鲁塞尔市中心，可能还要加1个小时，很离谱了。但是真的值得去。为什么比利时他就会讲法语跟荷兰语？是因为以前他们就属于法国，它是1795年到1814年。它是属于法国，被拿破仑吞并了。然后1815年了，
就属于荷兰，一直到1831年了。那1831年了就独立了，然后要等到1839年了，就是被荷兰政府承认了。食物方面，荷兰跟比利时差不多，都很爱吃马铃薯。但是很多人以为比利时人爱吃小鸟，这是错的。是因为比利时有一道菜叫 blinde Fink，blinde 就是眼睛瞎了，然后 Fink 是雀科类的鸟。因为这个名字，大家会说啊，比利时人他们就希望是小鸟，不对。那个 blinde Fink 到底是什么？它是肉条，然后外面有培根，这样是简简的。我们荷兰也是，但是比利时人很喜欢吃兔肉，最有名的是 vol au vent，这个是法文。是什么？那它是一种酥皮做的塔，然后里面放肉。荷兰人也吃，但是里面放白酱炖鸡肉。我们荷兰不放兔肉。还有比利时人也做自己的 cheese。荷兰的 cheese 世界有名，但是我个人觉得比利时的更好吃。有的时候觉得荷兰的 cheese 有点无聊，就是那种黄色的，然后就是比较味道比较淡，或比较浓，比较咸。荷兰 cheese 也好吃，但是我更喜欢比利时的 cheese， 比较像法国的 cheese。那比利时还有一个很有名的，就是啤酒，他们有一个啤酒文化。大部分的啤酒是比较重的，酒精比较多的，甚至到12%，我也喝过了，我喝了1瓶我就醉了。我已经很多年了没有喝酒了，但是现在也有很多0.0的啤酒，非常好喝，你喝了你不知道是没有酒精的比利时啤酒。然后我刚搬到比利时，我很不习惯，因为早上10点，我在市中心，我要去买东西，我看到酒吧前面就有比利时人在外面喝黑啤酒，那么早，但是这是他们的文化。荷兰人就觉得说，哦，你那么早就开始喝酒，但是他们晚上就喝，然后也有时候也喝了蛮多的。然后我也碰到过，他们中午休息时间，他们就会去喝啤酒，然后喝完了，吃完他们的午餐，他们就继续工作。在荷兰我从来没看过，其实他们也常常测啤酒，所以他们要看哪个啤酒最好喝的，是一种比赛。只有很多人有一排，然后他们就喝一口，然后他们就给分数。当然如果你喝来喝去味道都一样，所以他们做什么很特别咯，他们就这样子，他们喝完了一小杯，他们就闻一闻他们的腋窝，然后他们就没有这个刚喝的那个啤酒的味道，然后就喝下一杯，然后喝完了这个就他们又闻一闻。我可以推荐的啤酒是 Leffe， 它有白啤酒，还有黑啤酒，也有0.0的。我觉得这是我最爱喝的啤酒。还有一个是 Duvel， 恶魔，所以它的瓶子上面就是666。这个也好喝，这是8%的啤酒。还有 Ballam 也不错。然后 Ballam 比利时人也喜欢里面放水果味道的糖浆。所以如果你下次你喝啤酒，你也可以试一试。比利时我会觉得比荷兰好的地方也是他们的健保，他们的健保比荷兰便宜多了，然后看医生也非常的方便，也比荷兰好。你下班了你还可以去看。荷兰很多家庭医师5点他们就关门了，你就不能看了。然后我会觉得比利时的医院也比较好，因为如果要开刀，可以不要等那么久。荷兰有的要等好几个月才有位置，比利时
可能1-2个礼拜、3个礼拜就有位置，就安排医生给你开刀。荷兰人很喜欢开比利时人玩笑 ，Belgemoppen， 他们就把比利时人拿来开玩笑，就像英国人，他们喜欢把爱尔兰人拿来开玩笑。荷兰人就说比利时人笨，所以每一个玩笑就是比利时人做什么，然后就哈哈哈，哦，一看那个比利时人那么笨。但是比利时人会报仇哦，比利时人也有荷兰人的玩笑，他们说什么？荷兰人非常的小气。如果你们喜欢我可以专门拍一季，就是讲一些玩笑，你们想听吗？然后比利时的高速公路非常烂，连比利时人自己也知道，很特别。如果你在荷兰开车，你就嘘非常稳，然后你到讲荷兰语的地方，你就会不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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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如果你到讲法语那个地方，你会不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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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车子在动，然后你很怕你的轮胎破了，因为高速公路上有很多洞，所以如果你到欧洲旅行，然后你要在比利时开车，你要心理准备，路真的非常不好，是因为他们第2次大战之后，他们有非常多的水泥，但是他们都用不到，就想我们有那么多水泥要干嘛啊？我们就盖很多高速公路，可以用那个水泥，但是他们忘了，如果下雨的时候，还有天气热、天气冷，那个水泥不适合。但是现在比较好，他们很多地方就开始铺柏油了，所以慢慢的会进步。现在要给你们我前面讲的那个 Netflix 的推荐 ，Netflix tip， 它就是很好看的 Netflix 节目，叫 Undercover 卧底。它是讲一个比利时的警察要跟荷兰警察合作，要抓一个荷兰南部来的贩毒的一个老大。我不要跟你们讲更多，因为你们要自己去看，非常好看。它有3季，然后也拍过电影，所以在 Netflix 希望你们可以找得到。如果没有，那你要用一下 VPN， 你就可以看到了，真的很值得看。好了，这期结束了，就讲一下比利时跟荷兰的差别，当然会更多的，你们可以在下面跟我讲，我很想知道。然后我下次就会拍续集了，讲更多比利时、荷兰还有德国的文化的差别了。谢谢你们的收看，我希望你们喜欢这一季，如果喜欢给我个 like， 然后麻烦你订阅一下咯，就会鼓励我拍更多好看的 video 给你们看。下次见，拜拜。